酒足饭饱的小朋友。小眼睛。爸爸在给他拍嗝儿。舒服的哟，刚刚给他洗完澡，喝了一整瓶奶。现在是10月11号的凌晨。这只小明粉好好看呢，自己家的怎么看都好看，是不是小乖乖？越看越好看。Hey Jasper. Hello Jasper, say hi. 爸爸拍的好努力，通通通通通通。轻的好不好？知道，本来拍嗝就是这种声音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